看一下生成图片的效果。让我把这3张图片全部都打开，我们一张一张的看。兄弟们，我感觉我们已经发财了，这不都有了吗？大家好，我是凯文，今天给大家介绍几个非常良心的 AI 生成网站，而且有个网站还能赚钱，你敢信吗？一定要看到最后，如果是假的，我倒立拉稀。好了，坐稳了，我要开车了。首先分享的就是 Liblib， 中文名是理不理不。这时候，有些比较聪明的小可爱就会问了，这个 Liblib 和 Bilibili 有啥关系没有？让我来告诉你，他俩的关系就是半毛钱关系都没有，完全是巧合。在中文类的 RA 生成网站中， Liblib 成立时间是比较早的，它的生态系统非常的完整，所以目前它用户量非常大，模型更新快。最重要的，用户还可以在这个网站上分红。用户挣钱的方式有很多种，等一下我会一一介绍。首先，我们快速的看一下这个网站的布局。现在是作品灵感区，这里是官方推荐的一些比较优秀的作品。可以看到这些作品都非常出色，质量非常高，而且它们涵盖了很多种不同的风格。我现在就说一下用户如何在这个网站上赚钱。在这里滚动栏的地方，我们可以找到原创作者收益计划，点击进去。在这里官方列出了4大收益方向。那么有些小可爱可能会问了，我是不是必须要会训练模型才能在网站上实现分红呢？训练模型肯定是分红最多的一种方式，但是也是最难的。其实最简单的实现分红的方式，就是在网站上发布作品。我们来点击右上角这个地方，点击我的作品。现在我在的地方就是我的个人主页，在个人主页上可以看到自己的粉丝数，还有自己关注的其他的用户，而别人给你的作品点赞的次数。当你发布作品在网站上时，所有的作品都会出现在这里。当其他用户非常喜欢你的作品，当他们需要下载无水印的图片时，这时候你就能得到分红了。我们选一张图片试一下，比如说这张。看一下这张图片，生成的图片的质量非常的高，但是呢，这个图片是有官方水印的。如果你想要把这个水印去掉，当你点击这个下载无水印原图，它就会要求你充值会员。它整个的运行逻辑是这样的，你只有是这个网站上的会员，你才能下载无水印图片。当你购买会员，官方就有收入，官方会把这个收入中的一小部分分给原创，这样你就能实现分红了。那么原创作者在这个网站上每个月能挣多少钱呢？我们可以点击这个收益排行榜，在这里官方会给出每个月的收益。比如我们一看到这个总收益排行榜，点击看一下，上面3个是前3名，第1名是17000，第2名11000，第3名8100。下面还有按照不同的类型的排名，比如这个会员模型收益排行榜，第1名16000，前3名的作者在上个月还有额外的现金奖励。光说不练价把持。现在让我们快速的生图，查看一下生图的质量。点击个人中心，我们就跳转到了我的个人主页，这里包括了我之前发布的所有的作品。我们任意点击一张图片，这里的信息就包括了之前使用的提示词以及所有的模型。我们点击画同款，这样我们就跳转到了工作区。等一会我会仔细的介绍工作区的结构。我们在这里可以选择一个随机的种子。图片的数量我选择3张，然后让我们点击生图。现在让我们快进视频，看一下生成图片的效果。好了，图片已经生成了。现在让我们打开这些图片，看一下图片的效果。让我把这3张图片全部都打开，我们一张一张的看。这效果也太棒了吧！兄弟们，我啥也不说了，你们自己看吧。这也太精致了，太高清了。兄弟们，我感觉我们已经发财了，这不都有了吗？我们现在讲一下如何进入到工作区。现在我就在网站的首页，我们在这里点击在线生图，这样我们就能跳转到工作区。现在看一下这个工作区的结构，最左上角 checkpoint 就是你的模型。当然，如果你是第一次创建账号，你这里的模型可能是空的，一个都没有。那么我们应该怎么样把这个模型加入进来呢？我们点击到网站的首页，
然后在这里，比如说我按照最热排序，这里全部是按模型以及扰乱等等，它有不同的类型。我们在这里点击筛选，然后点击 Checkpoint。Checkpoint 就是大模型的意思。这样的话，出现在下面的全都是模型。比如我们随便选择一个麦橘这个模型，这是非常非常火的模型，各个平台都有，可以看到它运行次数有超过1000万次。在这里我们点击加入模型库，然后你还可以点击保存，然后我们可以再选一个，比如说第二个2次元的模型，点击进来，然后同样的，你可以把它点击加入模型库，然后在你的工作区这里，如果你刷新页面，那么你的模型就会出现在你加入的模型就会出现在你的模型列表里，你还可以给它们添加星标，这样的话方便你查找这些模型。所以这个设计是比较奇怪的，如果你不把它们加入到你的模型库，那么你的模型库将是空的。我现在推荐3个模型给大家。第一个模型就是麦橘写实，这个模型可能是全网最火的模型了，在各个平台上都有，它的生图的效果非常的好。第二个模型就是这个 Realistic 模型，它也是写实类的模型，我个人使用的非常多，非常的推荐这个模型。第3个模型就是这个动漫插画模型，它的热度也非常的高，可以看到有600多万次变形次数。如果你喜欢哪一个模型，如果你想要使用它，一定要点击这个按钮加入模型库，只有当你把它加入模型库，你才能在你的工作区域看到这个模型。如果你还需要别的模型的话，就去网站的首页搜索即可。我们现在再次回到工作区，刚刚讲了 Checkpoint 也就是你的模型。如果你想使用某个模型，在这里直接点击它，然后你就使用了当前的模型。这些可以都保持默认，然后在提示词这里写入正向提示词，然后负向提示词可以用比较通用的，比如说 Easy Negative to MDMP Carries， 当然也可以直接使用默认的，其实区别并没有那么大。迭代不说的话，一般是选择20到30步。当然你可以选择高分辨率修复。当你勾选上这个选项时，在这个地方可以选择放大的倍数，比如说你原来生成的图是512×512，但是我想让它放大2倍，那么现在生成的图就是1024×1024。等一下我们会看一下，这里也有写图片的数量，因为我并不是会员，所以我一次最多能生成3张图，会员的话能生成更多的图。提示词引导系数一般选择3到12之间吧，我一般是选择7。然后这里 CPU、GPU 其实并没有明显的速度上的区别，选哪个都可以。然后这里是随机中的，也不用管它。在工作区的右上角可以看到你当前的积分，我现在是232分，这个网站每天都会免费送你300积分。每生成一张图片都需要消耗一定的积分，具体消耗多少分，它取决于你使用的模型，以及你想生成的图片的大小。生成的图片越大，需要消耗的积分越多。这个时候，有些比较机灵的小可爱就会问了，我自己生成的图片去哪里找呢？如果要下载自己生成的图片，还需要消耗积分吗？答案是肯定不需要的。你生成的图片属于你自己。我们可以点击图库，这里图库就包含了你之前剩下的所有的图片，并且网站会给你免费保存1个月。你任意点击一张图片，然后就可以查看高清无水印的图片。右键点击下载，就可以下载高清无水印的图片了。这个时候又有比较聪明的小可爱问了，生成这幅图片的提示我可不可以把它保存起来，下次再重复使用？你太聪明了，当然是可以的。其实你生成的这幅图片本身已经包含了提示词以及它所使用的模型以及所有的参数。如果你想再次生成这个图片，只需要点击发送到纹身图，这样的话它就会加在你之前使用的模型、你的提示词以及下面的参数。比如这里我们可以把图片放大一些，比如说改成1024乘
1024，然后我们生成3张图片。可以看到3张图片它消耗的积分是18分，所以一张图片是6分，但是我们生成的是大图，所以是而且我们这里放大了 1.5 倍，所以它实际生成的图片是1536乘1536。现在我们点击生图，我们直接快进视频，到后面看一下生成图片的效果。我想请大家和我一起欣赏一下，这组图片各个质量都特别的高，和上次一样，我已经把它们打开了，瞅一下，怎么样这质量？我的天呐，我感觉我发财了，兄弟们真的发财了，这不都有了吗？已经麻了呀！你瞅瞅这脸蛋，这腰，这衣服，是不是看一下第2张？我的天呐，绝品呀绝品！这质量太好了，这手对不对？也没有畸形，我跟手指头这脸蛋，太好了！看一下最后一张，怎么样？标准的网红小姐姐。然后你想一下，如果你能够批量的生产这组图片，然后你还能创造同一个 ID， 同一张脸，你不发财了吗？我们接下来会慢慢的一步一步的讲，好吧？现在让我来教你怎么挣钱。在这里可以选择分享图片，然后选中一张，比如说我只选中这一张，然后选择分享图片，然后这个就是图片对不对？然后在这里可以给图片添加水印，然后如果有会员下载无水印原图，你将从中获益，这就是你分红的方式。给它起个标题，叫美女吧。哎呀，不多谢了。然后点击发布，这样的话你就把你的作品发布到这个平台上，然后大家就能看到。你发布的时候会审核，然后有些如果太过于暴露的话，审核不会被通过的，所以不要发布太暴露的图片啊。比如说这种，这个官方就没有给我通过。这个时候，有些比较机智的小可爱就会问了：如果我对当前的提示词非常的满意，我可不可以把它保存下来，方便我以后快速的使用呢？当然是可以的，网站已经替你想好了。你往这边看，这个图标，保存当前所有配置和提示词。我们点击它，然后给当前的提示词取一个名字。如果运动女神2，然后点击确定。好了，这样就保存下来了。它就在这个预设这个选择框里。我们把它打开，可以看到运动女神2就已经在这个地方了。而且这里会保存你之前所有保存过的配置，所有的都会在这里，而且不会丢失。那么我们怎么使用它呢？首先让我快速的把这个提示词清空。我可以点击清除当前所有提示词，那么这里就变空了。然后在这里预设选择运动女神2，它就被选中，然后再点击填入。好，按哼，这样的话它就已经填入到我们这个提示词里了，然后我们就可以生图了。这个时候，有些眼睛比较好使的小可爱就会问了：这个是什么？旋转仙丹是什么？ 0.5 是什么？让我来解释一下，这个是模型，这个 checkpoint 也是模型。checkpoint 是你的基础大模型，你每一次生图都只能选择一个。基础大模型是在这里选择，然后这里叫风格模型叫 Lora。如果我点击模型按钮，在 Lora 下面就可以看到，这是我所保存的所有的 Lora 模型，也就是风格模型。这里我通过一个图，一个例子来说明一下吧。我们一起看一下这张图片，上面是正向提示词，下面是负向提示词。我们看一下引用模型，这里这个图片总共使用了5个模型，其中一个是 checkpoint， 也就是你的基础大模型。你每次最多只能选择一个基础大模型，然后他选择了4个扰乱模型，也就是风格模型。风格模型是可以使用多个的，它们可以叠加在一起的。它是给你的图片添加某种风格，比如说这个风格油光皮肤。我们看一下，
它的作用呢，就是让图片里的人物的皮肤更有光泽，对吧？我们可以点开一张图片，看一下它的效果，对吧？它就是让人物的皮肤更有光泽。这个模型介绍的地方可以看到，它的类型是 RAW， 也就是风格模型，而且这里有作者推荐使用的权重 0.8。权重怎么使用呢？我们可以演示一下。回到这个地方，我们点击一键生图，这里稍微等待一下，等它全部加载完，我们再点击这个一键填充，否则的话它不会工作的。显示出来了，我们点击一键填充，好吧，这里就把它的参数全部填充进来了。可以看到，它所使用的4个风格模型都出现在这里的。第二个是油光皮肤，它的权重是 0.8， 你可以随便改动一下这个权重，比如说改成 0.5， 它的取值范围是从0到1，数值越大，它的那个作用就会越强，但是不代表这个数值越大越好，因为你也要考虑别的权重，你要把它们综合在一起使用。那么我们如何把风格模型加入到我们的模型库呢？它的操作流程是一样的，我来演示一下。在网站的首页，这个地方按照最热区给模型排序。我强烈建议这么做，因为排在前这样排在前面的都是质量比较高的模型。然后再筛选这个地方，如果你选择 Checkpoint， 那么你得到的全都是基础大模型。如果这里你选择 Lara， 那么你得到的全是风格模型。比如我们之前说过这个身材调节器，它就是一个风格模型。我们点击进来，然后点击这个加入模型库，你就把它加入到你的模型库里。这样你在生图的时候，你就在你的模型库里就能看到它。然后一看到它的类型是 Lara。好了，剩下的内容我们放到下一个视频去分享。我会把我的个人主页放到视频的下方，大家可以在这里找到我生成图片所使用的参数以及模型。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欢迎大家给我留言。我们下次见。